星形花能够在因农业、伐木或城市发展而被砍伐的地区生长，从而受益于森林砍伐。该物种在受干扰的栖息地中繁衍生息，例如为农业、伐木或城市开发而清理的地区。在这些地区，星形香能够利用因森林砍伐而增加的阳光和营养丰富的土壤，使其蓬勃发展和蔓延。在巴西，星形花被认为是亚马逊下游北部帕拉州的典型植物。由于森林砍伐，它无法在原始雨林中生长。这种植物结出可食用的果实。1838年 ，Carl Friedrich Philipp von Martius 在《Flora Brasiliensis》一书中首次描述了 Asprocarium vulgare。总之，星形花被认为是亚马逊下游北部帕拉州的典型植物。Asprocarium vulgare 的食用果实称为 Asprocarium 棕榈果，俗称巴西棕榈果或巴西棕榈坚果。这些果实呈簇生长在棕榈树干的基部，可以生吃或煮熟。它们富含维生素、矿物质和抗氧化剂，并具有甜味和坚果味。它们可以作为零食食用，也可以添加到冰沙、甜点或烘焙食品中。1838年 ，Carl Friedrich Philipp von Martius 在《Flora Brasiliensis》一书中首次描述了 Asprocarium vulgare。星形花的学名是 Asprocarium vulgare。